两年一次的全国田径锦标赛正式在高雄起跑，其中最受瞩目的参赛选手就是代表中华队在今年亚运夺下男子110公尺跨栏银牌的陈奎如。陈奎如今天在全田赛的男子110公尺跨栏竞赛中，先以14秒38拿下预赛第一，接着在决赛中拿出亚运银牌本事，跑出破大会纪录的13秒86，也拿下此项目的金牌。尽管没有打破自己在亚运所设下的全国纪录，但备战2020东京奥运的路程上有了一个好的开始。而另外一位亚运国手就是百米女将廖彦君，在亚运跑出11秒71的成绩，今天在全田赛廖彦君的成绩表现更加亮眼。预赛先是跑出11秒69，决赛更是冲出11秒64，不止夺下金牌，两次的成绩都打破大会纪录。尽管11秒64只追平个人纪录，但亚运过后持续锻炼，维持高档状态，廖彦君年底将赴美读书，并希望挑战美国 NCAA 的田径赛。至于廖彦君的竞争对手兼好友陈婉梅，虽然以0.13秒的差距只拿下银牌，但赛后马上送给拿下金牌的廖彦君一个拥抱，好感情不在话下。至于其他战况，女子标枪全国纪录保持人李慧君，今天在全田赛女子标枪项目，靠着第四次的试掷，投出54公尺21的成绩，改写大会纪录，同时也顺利摘下金牌。而云林县代表瑜伽兄妹党的于成义和于四平，两人在400公尺男子和女子决赛出赛，于成义跑出47秒79，而妹妹则是跑出57秒06，两人首度通上摘下金牌。我来体育新闻综合报道。